真正出名还是高频报，我有专门请咱们民政的做一期报，这绝对是黑幕，既有政治的目的，核心还是经济和利益。啊，这个黑旁人的想象，关键还是利益集团为了让自己多年偷盗国贼的钱合法化，还有一个把这个印的钞票进行一次的这个再分化，给下次的 M2 就是印钞票创立机会。第三个，这是中国和国际上的大鳄们，一场国际上集体的剪羊毛行动。这三条我告诉你们，未来我拿回证明告诉你们，这些钱大多数还都在银行里边，他们消不掉的。我会拿银行的账号告诉你们，这25万亿是绝对的，就你们耳熟能详的这些家族们、盗国贼们把钱给吸走了。钱在什么地方？就在这几个国家，你能追踪到？我不能追踪，我今天我讲我要负责任的。又说到另外一个问题，中国的经济，2015年的这个股票市场的金 A 股的这种经济危机啊，股市暴跌，这个股灾的背后操作一定是王岐山和王岐山相关的人。看谈了很多的观点，最后我告诉他说，我说老人家你去想一想，一战之后，当时啊这个比利时和法国的这个政府突然间去接管了德国的一个叫鲁尔的地区。因为一战德国要战争赔款，为什么比利时、法国正在可以每天拿战争赔款要去接管鲁尔地区呢？因为鲁尔地区是当时重要的工业生产基地，是德国的经济和的心脏。原因很简单，因为当时这个鲁尔地区的货币啊贬值，通货恶性膨胀，当时比利时和法国就不要你的纸币了，那都是不值钱了，因为这个通货恶性通货膨胀导致这个债务已经没有实际意义，所以他们要的是当时的工业产品，还有它的资源。我当时的货币啊，通胀啊，货币通过这个贬值和通货恶性膨胀多少倍呢？100亿倍，不是100倍，也不是1000倍，也不是1万倍，100亿倍。那么所以说，比利时和法国接管了他这个鲁尔地区，让他来用这个实际的生产的产品来赔偿战争一战的赔款。后来是他们德国在用土地租金合同造就了马克，才逐渐的向货币合法。但是这件事情给威玛共和国之后培养出来希特勒铸就了根本性的条件，根本性的条件。这个很多这个研究世界经济的结合历史的都明白这一段事情。这个事情是对我们来讲，今天的中国已经到了恶性通货膨胀的边缘。那么很快，中国的人民币对美元不是6块钱，也不是6块8，可能是60、70、80、100。主要根源，中国有人在操作着这个金融的整个全面领域。只要是他要能想动手，就会一天之内就会造就一个2015年的股市股灾，同时可以在迅速的几天之内让中国的恶性通货膨胀、货币严重贬值。中国在过去这些年严重的 QE， 也就是说印钞票兑水的情况下，中国经济这个基本面确实是好的，因为生产力强。但是我们的整个市场的这个整个的是一个不健康的发展，或者说现在和这个市场和产品之间的脱离的关系严重脱离，和外汇之间的倒挂矛盾，和咱们这个货币没有开放，分分钟钟就可以有人操作一场重大的金融危机。金融危机下一个就是恶性通胀，恶性的这个整个通胀的结果，那就是全民剩下只有人吃人了，因为所有的房子啊纸币一毛钱不值。在这种情况下，谁来操纵这个金融，谁就是背后的这个下一个中国的实际控制人，那就是下一个希特勒。